现在为什么不有些手段你看起来有点气急败坏？为什么？因为他明年2016年就有中期选举了。中期选举如果参议院、众议院发生了变化，他到时候成了个跛脚总统，他再后面的2年啥事儿也干不成了。所以他想干成点事儿，他首先得把这个2016年的中期选举，他把它拿下来。拿下来的话，他就得要有一些动作。一看一般的招数起不了什么作用，就来出险招了，对吧？走这个来大招了，指望着能够收回点什么东西。那我们就是平常心看待嘛，对吧？这个任凭风浪起，稳坐钓鱼船。只要我们坚持这些最根本的东西不动摇，我认为我们要有点历史纵深感，也有点未来的趋势感。这2个感这么一结合起来，现在就是小菜一碟，能过去的，能过去的。也就是说，他的这个所谓的大招也好，使出这个怪招也好啊，实际上险招怪招啊，实际上是出于他自身的这样的一个利益的考量啊。其实呢，对于客观的世界的发展，对于真正是按照我们的事物发展的内在规律或者自然规律来说呢，逆潮流而动啊，逆潮流而动啊，逆势其实呢，老祖宗告诉我们，逆势不可为。